送她回家。谢谢。鼻子都红了。讨厌，丑，好丑！不许笑话我。笑话。好丑！你怎么来了？不放心你啊。振磊，你姐担心你，非要送你回家。姐，那什么，妹妹现在怀孕了，在安联医院。你们有没有认识的人可以帮我照顾一下？那儿妇产科的主任是我的师姐。我联系好了，打电话告诉你。上车吧，姐夫。哎，谢谢你，没该做的。上车。哎嘿，那我回去了哈。今天谢谢你帮振磊找医生，而且因为你，他现在改变还挺大的，我觉得他特别好。谢我，光用嘴说啊。住在这儿啊，我们俩现在已经是合法夫妻了。没娶我过门前，得忍着，一直忍着。今天不想忍了。为什么呀？权威医生告诉你，忍着不好。仿佛我忙着工作就能单着